这个男人到底有多悲催，才会对自己的生命如此漠然？就在刚刚，他麻木又颓废地坐在审讯室，面对警察的盘问，他直言不讳。前一天晚上实在太冷了，他担心家人着凉，便在壁炉前生了火，然后独自出去买了些啤酒。回去的路上，他想起防火板好像没有放好，但他不以为然。等他回到家时，大火早已经将他的房子吞噬殆尽，消防员只来得及救出他的妻子，他3个可爱的孩子却葬身于火海。男人安静地等待审判，但警察却安慰起了他。Like a million other people did last night. Crucify you. It's not a crime to forget to put the screen on the fireplace. 可他却表现得十分疑惑，甚至难以置信。他宁愿被警方审判，这样他的心里也许才会好受一些。接着他麻木地走出审讯室，找准机会一把夺过警员的手枪，对着自己的脑门拼命扣下扳机。男人的心早已死在那一天了，他不能理解为什么离世的哥哥要将侄子抚养权交给他，他连自己的孩子都没照顾好，现在他甚至都照顾不好自己。出来后，他和侄子发生了争执，他想卖掉哥哥的那艘渔船，然后带着侄子去波士顿生活，可侄子一口拒绝了他。接着两人来到了殡仪馆，却听到了一个不幸的消息，因为冬天的泥土太硬了，他们没办法将哥哥下葬，他的尸体只好在冰冷的箱子里多待3个月。侄子非常难过。晚上，男人接到了一个熟悉的电话，是前妻打来的，前妻想要来参加哥哥的葬礼，男人当然没有拒绝，可前妻又告诉他自己怀孕了，孩子即将出生，可这又让他再次崩溃，只好说了几句祝福的话。这天夜里，他平静地看着电视，彻夜未眠。很快，葬礼的日子到了，侄子忙碌地接待着亲朋好友，而男人站在角落里，显得格格不入。果然，前妻带着她的新丈夫来了，然后与他紧紧相拥，而他却什么话也说不出来。忙完哥哥的葬礼后，他又再次向侄子提出要去波士顿生活，可依旧被侄子反驳。侄子在这里有朋友，有乐队，有父亲留下来的大房子，甚至还有2个女朋友。What the hell do you care where you live? 男人无言以对，因为他没有办法和过去和解。